之前我们在家里做了个流水席，小火了一把。这不马上夏天了，我们用冰染的方法在这儿做了个彩虹遮阳顶，成品简直太唯美了。因为需要染的面积比较大，足足有6米，我们可以说是做足准备，从布料到颜料都试了很多种，最终还算有个成功的案例吧。于是我们信心满满的开始了。我们很快就搭好了冰染的木架子，再把提前买好的布给挂上去，给它固定的平平整整，然后用水充分打湿。目前一切都很顺利。你给那弄的，弄脏了吧？犯罪现场，抓个现行。没关系，小问题。好了，开始正式上颜料了。别看他倒得这么从容，其实还是有压力的，因为抠门的我把布买得正好，没有给他试错的机会啦。快开始了，快关 BGM。这个颜色怎么不是我们想要的彩虹色？千算万算还是失败。复盘一下，这次失败的主要原因可能是这个中间这个杆有点太弯了，所以那个冰一化直接都流到中间了，那个颜色已经混到一起了，包括中间那个颜色太深了，下次不再用它也不好看。对，吸取昨天的教训，我们又把这个架子扎过一下，这样冰化的时候就不会往中间流。自己选的路跪着也要走完，我们就还不信呢，小冰染还拿不下它。这回能成功吗？试试吧。说归说，还是很紧张，不能再浪费一张布了。还好这次我们得到了。其实到后面很多粉末都被冰块冻住了，我们就采用了手动胶水的模式，让它染得更快些。好在成品还是很漂亮的，掌握了技巧就可以继续染剩下的布啦。这天实在太热了，先去休息一会儿，等恢复好了下午继续干活。之前房间太软了，一直睡不好觉，回头换个纯爱型大饭店。他背靠喜临门，品质没得说，关键是才1000元的价格，一整个性价比拉满，专利工学3分区弹簧设计，躺上去腰背稳稳支撑着，很放松。还有双面睡感可以调节 ，AMQQ 绵软弹式压，包裹感很多，还不易粉化。壁面带棕棉，偏硬睡感很适合我。3明治结构很透气，大热天也可以睡得舒适安心。最后一张冰了，这什么姿势啊？再来，来吧，上料，放冰 ，Let's go。好吧，我真的对彩虹色没有任何抵抗力，随便放在哪儿都像是一幅画。最后把布都固色之后，就可以把它们挂起来啦。万事俱备，邀请朋友们来美美的打卡下午茶喽！